大家好，我是铁犬兄弟。今天呢，我们就是要来开箱一个很像太空帽的东西。哎呦，不是那个啦。好，那马上开始吧。没错，就是这一个。那我们先把它拆开来吧。好，那它其实就是长这样子，很像一个太空帽，很像 VR。那我们现在把它拆开来吧。好，那它基本上就是长这样。这其实是一个按摩器。好，那戴上去差不多就是这样子。那我看得到。它上面是有写说，它怎么调了？它上面这边是有一个钮，还有后面有一个旋钮，那可以调一下。那我现在先来体验一下。哇，好痒哦，好痒哦！等一下，关掉，关掉。好了，那先脱掉好了。脱掉你要关机才能脱。关机，把它转松。小心拿好，那个都很精密的仪器。它是有副耳机。没错，那今天的试用影片就到此结束，各位下次见。哈哈，被按到，再来一次，各位下次见。又没按到，再来一次，各位下次见。